大学宿舍女生睡觉的秘密。这也太响了，这咋回事啊？小莲，你还没睡呢？就这呼噜声，谁能睡着啊？一会儿呼噜，一会儿磨牙的。这没事吧？没事儿。这哪有这么大呼噜的？我都怕它憋过去。别嚷。啊，莹莹，你说啥？别嚷。他是说梦话了吗？最近老说嘟嘟囔囔的，咱也不知道说啥呢。好像说什么班长别整别整。